主啊，我以你的慈爱不知笑脸，每早晨你的慈爱都是新的，你的信实何等的广大！主，你赦免我们不过是尘土，就像大卫所说，我们不过是罪孽的生物，从母亲怀胎的时候就有了罪。主啊，求你因着十字架的功劳赦免我们的罪，洗净我们一切的不义，让我们成为一个荣耀的圣洁的器皿，成为王，成为爷。就在这个世界，借着我们成为别人的祝福。主孩子跟弟兄姊妹一起在此时此刻向你仰望，为今天这个信息来向你仰望。主，我知道我不配讲这个信息，你的话语是何等的圣洁。你知道孩子有许多的软弱，心思言语行为都不讨你的喜悦，但是主，我是你呼召的仆人，我要把你的话语加给弟兄姊妹听，也加给自己听，好叫你的心意得着幸福。主，你祝福今天这个讲堂，你让我们不见一人，只见耶稣。主啊，你的灵充满了，带领我们走向悔改的道路。我们将祷告、仰望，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祈求。阿门。弟兄姊妹，这个主日本来应该是讲那个差传的信息啊。我在第一个3月份第一个主日都讲过，这个月的主题就是讲差传，因为我们要这个传福音传给你们。但是呢，我为了教会特别的需要，特别把这2堂讲台分别出来。我在第一堂讲是讲什么？讲安慰的信息，因为我们当中有生病，有许多的孩子也生病，所以我盼望大家能够真是不要害怕，靠神能够坚固。我们感谢神，我们教会显出很大的爱心不止国语堂，不是英文堂，也不是广东堂，真是为这个家庭有难的来祷告。甚至基督公文神学院全校也为这个有难的家庭祷告，甚至加拿大有许多的教会都为他们祷告。那今天我要讲另外一个信息，是讲到圣洁的信息。那么哪一次信息是讲安慰，这一次信息是讲圣洁。我盼望这个圣洁的一个信息，不是大家每一个人要听，执事们、长老都要听，牧师更要听，因为这个信息是传给我们教会每一个人。那为什么此时此刻要讲这个信息呢？假如你留心这个基督教的新闻的时候，你就了解2月20号发生一件轰动全世界的事情。这是韩国世界最大的教会，这是朝基牧师教会。就是那个教会已经退休了，赵牧师今年78岁。那么，就是登出来一项消息，就是韩国，
首尔就汉城刑事法庭判断，他因为在教会跟财务的关系贪污，被判3年关在监牢，但是不是现在马上关，延后5年关，然后呢，政府要罚他51韩币他的第一个儿子呢，也有罪，是主导这个事情，就被关在监牢里3年。当这件事情发生了以后，韩国最大的教会，这个主任牧师公开向教会的会友道歉，他说很抱歉，这件事情让到弟兄姊妹很忧伤，他承认他跟他的教会团处理不妥当，并且过去对赵牧师这个辅导有缺欠，真是感到非常的愧疚。那么赵牧师他今年78岁，他18岁的时候得了一个肺病，那么医生判断他3个月之后死亡。那个时候有人把福音传给他，他就信了耶稣。信了耶稣以后呢，神医治了他，1年之后完全康复。跟着26岁呢，他创立了第一个教会，这个教会只有5个人，然后就是他现在的岳母现在过世了，还有岳母的3个孩子，连他在内一共有5位。当这个教会呢发展了26年以后，发展到3000人。那么那个时候，他推动小组众教会、小组聚会，那这个教会突飞猛进，一直到79年到1980年，这个教会整满达到10万人。那么不断的增长，1992年的时候呢，已经到达75万。我相信现在是已经有100万会众。那么当雷根总统1981年在就职典礼的时候，特别请他来成为一个会议来演讲。那么在网站上会看见，这位神仆人被他们教会称为是世界性的牧人，是这么样的一个牧师。那我呢，过去一直向往韩国这个信徒对祷告的一个负担，所以呢，我在2008年的时候呢，我亲自去韩国，也访问这个教会，也参加过他岳母所建立的这个祷告山。这个祷告山是非常的出名，20年这个祷告山呢，是在带动这个世界的许多祷告的运动。那我现在带大家看看这个教会是怎么样的一个教会，还有这个祷告山是怎么样的一个祷告山。我去的这2个地方是韩国以哀岛纯福音教会。什么叫以哀岛？它是翻译的 UIDA 纯福音，它叫 Full Gospel， 就是很全面的韩国祷告山是他们教会所创立的。你看，我是就在这个教会之前，远方来这个照了一张照片。这个教会呢，前面这个就是大堂的礼拜，然后后面那一栋呢，他们是他们的施工，他们不只是做教会的工作，也叫社区的工作。后面那栋就是国民日报大楼，我也去参加过。你看这里的当中的会场，他刚才就是在刚才那个会场里面，每一次聚会可以达到25000个人。当然这个是主要的 chapel， 见到牧师。那么其他的地方都是用闭路电视的。那么最靠近的这些座位呢，是欢迎 international 这个 guest， 我是坐在当中一排，我是偷拍了几张，他们不准拍照。那么你看这一座是什么呢？宣教大楼，它的意象是世界性的那么就是说整中大楼就是宣教大楼。那么这条街呢，就是他们教会附近的街。你看见附近很多人在等什么呢？等上祷告山。这个就是他们的 schedule。你看，从6点钟开始，一直到晚上6点钟，每一个小时差不多1班车。这个车呢，就是免费。那个弟兄姊妹，凡是外人愿意上祷告山的，就坐这个祷告山的车那么祷告山的车呢，
开车2个小时，回来差不多也是2个小时，但是每1个小时一般，我就是做那个祷告山车之前照一张照片。这个是祷告山的正门。你看这个祷告山呢，上面呢插了很多的国旗，它是要万国万民成为祷告的殿。这个是祷告山里面的后面那个 building 是一个大礼拜堂，里面呢可以聚会，那么甚至呢里面都是这个地板，那么那些意念聚会也可以变成祷告。那么还有这些也是不同的祷告楼，那么在那边进食那么这些呢下面呢都是祷告洞我参观过，里面是小小的一个地方，你在关在门里面，你可以在那边祷告就像现在我在里面像Santa Cruz一个小房间，我们那个Santa Cruz小房间的那个房间大得多，舒服得多，他们这里面非常窄，经济实用。那么里面呢上面还有这个小孩子那么可以供自用那么不但如此，这个景色也相当的美丽那么虽然是一个进食祷告山，他们也设了这个餐厅，这个餐厅呢是非常简单的一些菜那么我也去吃了这个蛮不错的，蛮好吃。那个袋子是我带去的，我从来不拍照的，就是那一次呢，那个红色袋子是师母给我，我把它照相机带去的，不像现在我拿手机到处可以照。那个时候虽然简单的技术，拍下这些照片都非常有价值。那你看我那次去的时候，主要是参观祷告山，还有参观他们的教会，也参观了韩国的那么多的教会。全世界有10个最大的教会，有7个就是在韩国。当中除了这个纯福音教会是灵恩派以外，有很多不是灵恩派长老会，他们也非常的兴旺。你看光岩教会有10万个人还有其他都是6万个，就是3万以上。你在美国很少找到3万以上，除了几个大的教会以外，但是这个都在韩国找到。当赵英基牧师这个所谓往节不保这件事情丑闻传出来以后，我心里面有什么感受呢？我心里非常的平静，但是也非常的难过。平静的时候是什么意思呢？我觉得不稀奇，因为他也是一个人，他虽然真是拥有100万的会众，很多人对他的尊敬，但是他也是人，也是个罪人。那我觉得可惜的一件事情是什么呢？很痛苦的一件事情，因为这件事情发生以后，全世界都知道。那么不但会有，就是觉得是这件事情，很可悲，连不信的人，你们怎么信耶稣那么这个事情呢，是会产生这个坏的影响。弟兄姊妹，前一段日子，我跟2位同工勉励，我告诉他们说：你将来侍奉，你们将来侍奉，注意4个重点。头3个重点是3个 G， 另外一个重点是个 H。H 现在不讲，讲到后来才讲。这个 G 是什么呢？第一个 G 是 Gold 就是黄金，黄金就是钱的意思。第2个 G 是什么 ？G 是 Girl， 是女孩子。第3个的 G 是什么？G 是 Glory， 就是个人的荣耀，就是 Power。那你说牧师，这3样有什么不好？这3样是中性的，机构金钱是中性的，没有什么不好。今天要用钱，没有用钱，没有钱，哪里能够做的事呢？我想，购置变成不好的时候呢，当你这个所谓这个私欲圣经所讲的这个自我、老我、肉体在当中的时候，这个气呢就变成不好。财是好的，贪财就不好，有没有？这个贪财就不好。那么传道人、属灵的领袖、弟兄姊妹呢，对金钱假如加上一个贪字的话，那这个就成为你的绊脚石，成为你侍奉失败的一个绊脚石，成为你属灵生命的一个 blockage。那 G， 第2个 G girl 有什么不好呢？
女孩子长得那么漂亮，是神所创造的，我们都要结婚，也跟一个女孩子结婚，有什么不好呢？但是这个既不好的话，就是你跟她的关系是不正常的，除了太太以外，还有一个女孩子在你身边，那这个就不好了。这个也是一个私欲、一个情欲、一个肉体放进去，就不好。那另外这个 glory， 这个权利为什么不好呢？权利不是很好吗？是神所创造，没有权柄不是出于上帝的，权柄是造就人，但是当权柄被滥用的时候，那么自我用进去的时候，这个权就败坏了。像刚才你所讲的，绝对的权利就带出绝对的败坏，他深深知道人性的败坏。所以这3件事情，我劝我的同工，你要注意这3件。没想到讲了以后，我们看见这个最伟大的，可以说人类敬崇为最伟大的牧者。我看见现在这个世界除了他以外，在圣经里面只有摩西可以跟他比。摩西带领上100万的民众出埃及，他是一个100万的民众的一个牧者，但是他就是因为这个鸡，2个鸡，还有人说他中间的鸡也有问题。所以弟兄姊妹，我今天要很生痛的讲这个见证，不是讲人家的短处，我把这个不好的事情带到你我面前。我觉得我做牧师要特别谨慎，得高望重的时候就很会用权，就会很会搞关系，就很会就是钱的问题出了问题。所以今天我要用这样的一个例子来成为弟兄姊妹的一个 positive 的一个教导。所以我对这个教导是什么？这个教导就是说，脱离自我，唯有基督。当我脱离自我，唯靠基督的时候，我们就能够保持得胜。这个得胜是属灵的胜利。我们不是没有盼望的，我们是有盼望。世界上有许多伟大神的仆人，他是得胜的。我们不要效法那些不得胜的。那不得胜的原因在哪里呢？就是这个自我的捆绑。弟兄姊妹，我今天发4个重点讲，这个是都在圣经里面。我告诉各位，今天所讲的，我看很少传道人把它搬上来讲，因为看见上帝实在太圣洁，圣洁到一个地步，我们实在难以承受。但是这个上帝的圣洁性质，我们必须要讲这个，对我们所谓的生命会有帮助。第一个，我们要脱离假冒的风险。我们一起来，有一个人名叫亚拿尼亚，同他的妻子撒非拉卖了田产，把价值就留下几分。他的妻子也知道，其余的几分拿来放在信徒脚前。有人说，亚拿尼亚为什么撒旦充满了你的心，叫你气候胜利，把田地的价一次留下几分呢？田地还有卖，不是你自己的吗？既卖了，价也不是你做的吗？你怎么心里起这一念呢？你不是气候的人，是气候神的。亚拿尼亚听这句话，就扑倒断了气，听见的人都甚惧怕。有些少年起来，把他抱走，抬出去埋葬了。约过了3小时，他的妻子进来，还不知道这事。彼得对他说：“你告诉我，你们卖田地的价银就是这些吗？”他说：“就是这些。”彼得说：“你们为什么同心试探主的灵呢？埋葬你丈夫的人的脚到门口，他们也要把你抬出去。”妇人立刻扑倒在彼得脚前，断了气。那些少年人进来，见他已经死了，就抬出去。
一对夫妻，我相信他是在教会里面非常的热心，要不然他不会做奉献，而且把他的这个财产都卖掉，把它奉献给教会，放在使徒的脚前，就告诉使徒说：“哎呀，这个是我们全部的财产奉献给你。”在当时候是有这样的一个需要，这个是一个自动爱心的，不是强迫的，不像政府政治的压力，你非要就是把田地全部卖出来交给政府，没有这么一回事，这个完全是自愿的。所以彼得告诉他说：“这个是全部的价钱吗？”他说是。其实他不是讲真话，他可能卖掉100万，留下30万在自己的口袋里面，他可以这样做。他甚至1块钱不要奉献，教会也没有权利管他，因为神讲得很清楚，奉献的人要甘心乐意的，奉献的人左手不要给右手知道的，奉献的人不要在外面张扬的，这个圣经的原则非常的清楚。我不相信当时候呢这些使徒们没有教导弟兄姊妹，但是很可惜的，这对夫妻结果呢说假话，彼得非常的讲了一句话，神的能力、神的圣洁透过彼得的口上就出来，这个人就死了。过了3个小时呢，太太还是这样讲话，结果呢又是死了。你会问弟兄姊妹、牧师，那这2个人的灵魂怎么样？是下地狱吗？我不相信，他们一定是上天国。但是他羞羞愧愧的见耶稣，你为什么这样子不诚实？弟兄姊妹，我讲这个是一个假冒的奉献。弟兄姊妹，你说牧师这个是假冒奉献，可能今天在教会太多，连传道都假冒，那为什么没有人死？我告诉你，是不是神的圣洁缩短了呢？有人说旧约的时候，上帝是非常的圣洁；新约的是上帝是非常慈爱。你完全错误了，上帝的圣洁是从古到今永远不改变，这个是新约圣经的。今天我们之所以不会死掉，我告诉你是上帝的怜悯，并不是表示上帝的圣洁减低，明白？那弟兄姊妹，我接下来一个很基本的问题：为什么那么少？对不对？我想有个原因，在圣经里面也有讲，在第5章，但是你读第4章最后那2节圣经你就知道。现在没有时间讲，我就告诉你，那我读给你大家听。第4章最后1节2节圣经，他说有一个利未人名叫约瑟，又名巴拿巴，他把所有的田场卖了，放在使徒的脚前。你知道吗？这个是巴拿巴是后来变成一个伟大的使徒。圣经为什么记载这件事情？很显然，这个人的奉献呢，真的是轰动整个教会。我相信巴拿巴是非常有钱的人，他现在把所有的财产丢了，然后全部奉献在使徒的脚前。我不知道奉献在使徒的脚前是什么意思，是何等的谦卑。他奉献在完全让使徒来使用，不像有些人奉献的话，还在那个 remote control， 你把我的奉献放在哪个地方去使用？弟兄姊妹，这些奉献真是不讨神的喜悦。你自然把这个权柄交给教会，教会是代表神的，你就让他好好的使用。那教会出了错怎么样？他向教会负责，他向上帝负责。当巴拿巴这样的奉献的时候，全教会的共同非常称赞他。那现在这对年轻人，这对夫妇说：“哇真的是原来奉献能够得到那么多人的称赞，我们也来试试看。”那这个是我的解释，这个是假冒本来你还没到这个水准，你要为了达到这个水准得人的称赞，冒充属灵，这个是上帝很讨厌的事情。所以耶稣在世界上的时候，真的骂那些法利赛人，骂得很凶。他说：“你们假冒为善的法利赛人，我告诉你，税吏和妓女倒比你们先进天国。”为什么？因为妓女和税吏呢，他们是坏透了，但是他们很承认自己的坏了。所以呢，那个税吏在那边祷告说：“主啊，可怜我！”他捶空砸哭，我不配看你。但是耶稣却骂那些法利赛人，这些法利赛人到街上，假意做很长的祷告，带上很多的经文和属灵，但是骨子里面都是坟墓的骨头，侵吞这个寡妇的财产，不行公义，不厚怜悯。但是他这就假冒了 uplift 他的 spiritual health，
maturity， 这个是很让上帝讨厌。那弟兄姊妹，为什么这对夫妇这样子呢？就是一个肉体作祟，这个肉体喜欢出头，这个肉体喜欢发挥自己，这是第一个例子。所以第二个例子是什么呢？脱离讨人喜欢。我们一起来读，来。撒母耳到了扫罗那里，扫罗对他说：“愿耶和华赐福于你。耶和华的命令我已经遵守了。”撒母耳说：“我耳中听见有羊叫，牛鸣，是从哪里来的？”扫罗说：“这是百姓从亚玛力人那里来的，因为他们爱吃上好的牛羊，又献祭给耶和华你的神，其余的我们都灭尽了。”撒母耳说：“耶和华喜悦燔祭和平安祭，岂不喜悦听从他的话？听命胜于献祭，顺从胜于公羊的自由。悖逆的罪与行邪恶的罪相等，顽梗的罪与拜虚神和偶像的罪相同。你既厌弃耶和华的命令，耶和华也厌弃你做法。”扫罗对撒母耳说：“我有罪了，我因惧怕百姓，听从他们的话，就违背了耶和华的命令和你的言语。”扫罗说：“我有罪了，虽然如此，求你在我的百姓当中和以色列面前抬举我，同我回去，我好敬拜耶和华你的神。”弟兄姊妹，这段圣经我们太熟了，我们常常引用撒母耳那句话说 ：“OK。”我们听命胜于献祭，顺从胜于公羊的自由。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弟兄姊妹，献祭难道不好吗？公羊的自由难是不好吗？这是神命令百姓去做的。为什么讲到是说这个听命胜于献祭呢？这里给我们看见一个服侍主的原则。你不要以为说你拼命为上帝做工，上帝是喜悦，不对，献祭是为上帝的。最重要是听上帝的时候，上帝叫你献祭就献祭，就是带着一个顺命的献祭呢，这个就是才蒙神喜悦。听得懂吗？弟兄姊妹，真的是这样子的。我们服侍的人，你不要拼命热心，你就觉得好，你要好好祷告，这个工作是不是上帝要你做的？假如上帝要你做，你就拼了命去做，那是上帝喜悦；否则的话，就不是这句话的意思。那弟兄姊妹，我们不讲这件事情，我们讲撒母耳，和这个讲一点背景，就是说撒母耳叫扫罗说：“扫罗，你现在去打仗，把亚玛力人呢毁灭，赶尽杀绝，因为这个亚玛力人是以色列的世仇，不能够斩草除根的话，这个春风吹又生，以后永远成为以色列的仇敌。”那扫罗怎么样？打仗打得打得回来，哇，这班师回朝啊，热闹的不得了。但是呢，他没有照耶和华的吩咐，牛羊也杀尽。然后呢，撒母耳就听到这些牛羊叫着，他是怎么搞的？这些牛羊从哪里来？那么这个撒母耳怎么说？这个扫罗怎么说？哎呀，你知道吗，撒母耳？哎呀，我们打胜仗回来呀，我们要庆功啊，还要献祭以神啊。我们哪里拿东西去献祭？这些牛羊又肥又壮，我们来barbecue，味道好得很啊。这是扫罗，你知道吗？所以撒母耳就讲了一句话，我告诉你，上帝要你做的，你都不听神的话。然后扫罗为什么那么做呢？是不是他本身国家没有牛羊啊？我相信不是，圣经很清楚告诉我们，扫罗对撒母耳说：“我有罪，因为我惧怕百姓，听从他们的话。”有没有？他听人的吩咐啊，胜过听神的吩咐啊。所以呢，这个问题就在这里，弟兄姊妹，我们服侍神的时候呢，我告诉各位，就是说，你不要讨人的喜悦。你的焦点要讨神的喜悦，你讨神的喜悦，你就听神的话，不要听人的话。那么接下来说，为什么扫罗王要听人的话？我觉得扫罗王是一个 very good politician， 很厉害的政治家。讲到今天，他听选民啊，
选民说什么就 follow。Understand？ 今天选民说同性恋可以，那候选人投了 I get the vote。为什么这样讲？你看，他听讨人的喜欢，为了得人的接纳。得人的称赞，你看，当扫罗说好了，我要跑掉，不对，当撒母说我要走，离开你，扫罗说死拉着他不肯走，你一定要跟我回去，要在长老和百姓面前抬举我。I won't get the honor of my people. I'm the leader. I'm the king. 假如我的民众不爱戴我，不拥护了我，这个王就完蛋了。这不是现在的 politician 了。弟兄姊妹，我们是神的仆人。扫罗是一个第一个王，上帝给他真是 honor， 但是我们看见他怎么讨人喜，很讨人喜欢。那我弟兄姊妹，这个事情呢是非常的重要，对我们服侍神的人真的是很重要。我们假如讨人喜欢的话，可能我们做了很多的事情。我告诉各位，将来神不算数。在哥林多书信那里讲到说，将来的工程要被火烧。我们现在做了很多好东西，哇，表面看起来非常好，但是不是按照神的心意去做的，将来全部烧得干干净净。上帝却是要那些金银宝石。才能够成立的做。什么叫金银宝石？就是听上帝的话，去做成上帝的工，这个就是金银宝石。那么现在接下来一个很重要的问题：为什么扫罗那么笨呢？我个人感觉到他又是中了这个肉体的圈套，因为肉体喜欢自己被人接纳，喜欢别人来抬举我嘛，喜欢讨人的喜欢嘛。你不喜欢人家讨厌你啊，对不对啊？圣经有一句话说，连保罗都说，众人以为美的事情，你要留心去做啊。那牧师你有没有讲错啊？我告诉你，那句话也非常解释得很清楚。众人以为美的事，这个美是一定有个标准，这个美是神以为美，所以教会里面 majority rule it doesn't work, it not necessarily work。当然我们现在都用 majority rule。假如说大家都以为好的，这个好跟圣经呢都好，那就去做。那么圣经里面讲到说那些少数的意见不一定不好。假如说少数的意见是合乎神的心意，少数人也是好的，明白我的意思吗？这个很重要。你看以色列进迦南，12个探子去，10个探子那么 majority rule， 按照不好的地方讲这个是去假如用今天我们用民主的政治的话，这个一定不进去的，那就完蛋了，神就不喜悦了，让他们在旷野40年，只有这3个人，摩西还有加勒还有约书亚能够进去。所以今天所谓民主政治，这个是不对的。假如民主政治合乎神的心意可以，今天我们要讲神权政治，究竟是神的心意怎么讲，神的权柄怎么显出来？所以我劝弟兄姊妹，你要常常读圣经。有天李牧师站在这里讲，带领你们走歪路，你都不知道，因为你没有读圣经。这是你们的责任，也是我的责任。所以我们看见，你看上帝的圣洁多么严厉。好，第3，脱离不听神的吩咐。刚才说脱离讨人的喜欢，那个脱离不听神的吩咐，从另外一个面讲，从自己的角度来讲，我们一起来读来。摩西亚伦进入会幕，又出来为百姓祝福。耶和华的荣光就向众民显现，有火从耶和华面前出来，在坛上烧尽燔祭和脂油，众民一见就都欢呼，俯伏在地。亚伦的儿子拿达、亚里布各拿几个香，圣上火，加上香，在耶和华面前献上燔火，是耶和华没有吩咐他们的。就有火从耶和华面前出来，把他们烧灭，他们就死在耶和华面前。于是摩西对亚伦说：“这就是耶和华所说的，在我亲近的人中要献我的神。”
在众人面前，我要得荣耀。亚伦就默默不言。弟兄姊妹，这个是一个非常的悲剧。我刚才第一个例子是一个悲剧，第二个也是一个悲剧，这个也是一个悲剧。怎么讲法呢？当以色列人被摩西带领出埃及的时候，他们就来到西乃山，设立了各种的条例，要献祭也微末了。那么什么东西都弄好了，举行了，这是献祭。哇，当时献祭的场面多么伟大，伟大到一个地步呢？耶和华的荣光就向众民显现，众人一看，而且有火从耶和华面前出来，烧在坛上所烧的燔祭和祭油。我相信当时呢，除了耶和华的火以外，还有就是祭司里面所烧的火，那么人所做的火，然后呢应该烧的火，然后神呢特别从天降火来烧。那么一看到这件事情呢，众人一见就翻覆俯伏在地，这是什么意思？神真的是在他们中间，有没有？那现在这个亚伦的两个儿子，亚伦儿子呢？这两个儿子是谁啊？弟兄姊妹，你想想，摩西带领以色列百众300万人，亚伦称为祭司长，是一个 pastor， 他的群众100多万，他有4个儿子，这个拿大。还有亚比布斯头2个儿子也成为祭司，这一共在会幕里面来限制全国的民众都看得清清楚楚。那么现在他们拿着这个反火去献祭的有神降火把他们活活的烧死。你说这件事情是不是一个 very very tragic， 非常大的悲剧？那么很多人对这段圣经呢，不晓得怎么解释。也无从解释为什么这2个年轻的祭司要拿自己的东西反火呢去献祭呢？有人说他们喝醉酒，那我不太同意这个说法，因为呢这件事情可能在1天内之发现的。你看在献祭以前呢，他做了很多事情，洒血啊各方面，那个时候头脑很清楚，为什么可能到了这个地步呢？这个酒精发作吗？这个是我很大的一个问题，但是弟兄姊妹，我们今天不要研究这个，今天的重点在哪里？今天重点是为什么有火出来？就是红色的，是耶和华没有吩咐的，有没有？这个是最重点，很 clear 看，他们都知道了，亚伦都默然不语了。讲不好听，真的是一个很惨痛的一个经历。那弟兄姊妹，这里给我们看见一个服侍主的原则，我们要做神所吩咐的。我们刚才讲了讨人的喜欢，不对，要讨神的喜欢。这个也是讲我们听神的吩咐，不要听人的吩咐，这个不要听自己的吩咐。你看神呢，在这里讲的很重要，在我亲近人的中要显为圣。在我众人面前，我要得荣耀。上帝的服侍原来有个原则，服侍他的人呢，要显为圣，就是要分别为圣。什么叫分别为圣呢？是不是要洗得特别干净？不是这个意思，就是说要按照上帝的原则来做事，不是按照别人的原则，不是按照自己的原则，甚至不是按照神的仆人的原则。假如神的仆人的原则不合圣经，你不要听，只能参考。你真的是要按照神的原则去做的话，那是上帝所要求的。当我们按照上帝的原则去做的话，上帝就得着荣耀。上帝怎么得着？我们怎么知道上帝得着荣耀啊？你看那些众民呢，就俯伏敬拜，上帝不是得荣耀吗？哇，怎么样能够上帝得荣耀？上帝悦纳我们的侍奉，上帝降火了，是这样子。假如你好好读出埃及记的时候，上帝吩咐摩西啊，你好好按照山上的样式啊，为我做这个会幕，有没有？你读到最后1章的时候，摩西呢就把这个帐幕树立起来，哇，在那里讲得非常清楚。有一句话不断的重复，上帝说你要把这里要竖起来，盆要放这样摆，然后呢祭物要这样放，那么这样子讲了很多很多，当中一句话不断的重复，这句话说都是照耶和华所吩咐的，都是照耶和华所吩咐的，都是照耶和华所吩咐的。一共你数7次，7次有一个完全的意思，7次就代表完全的意思，你要完全照耶和华的吩咐去做。
当这样子的做好了以后，怎么样？神的荣耀降下，荣耀充满整个会幕，神喜悦，神要得荣耀，神正在当中到了一个地步，根本不能够进去做事。哇！你看神多么喜悦。同样，刚才讲那个献祭的时候，当你祭物摆好了以后，都是照耶和华所吩咐的，照耶和华吩咐的，上帝的火就降下来，烧这个礼物，让荣光就向你显现，他们就感谢赞美敬拜神。弟兄姊妹，这个给我们一个属灵原则：我们天天服侍神，就是什么呀？要照上帝所吩咐的，神就得着荣耀。但是今天很可惜，很多时候我们不照上帝的吩咐，那么照自己的方法。为什么要照自己的方法呢？我告诉你，又是这个肉体做事。因为我也行嘛，上帝也行，对，我的也行，对不对？那我的也做得很不错啊，那这个上帝就不行。就像我刚才讲，你做得更漂亮，不是说我离了你，我什么都不能做，我还可以做，但是做出来呢，荣耀自己，不荣耀上帝。上帝要把这些事情呢混淆。很简单一件事情，你今天跟老板做事的时候，老板叫你做这个工作，你要这样做，好不好？你说老板，你其他一做，我呢用另外的方法去做，你看看老板喜不喜欢？老板把你抢走了，对不起。那你说老板太残忍了，你做老板试试看，你请一个员工整天跟你顶了，到底你做老板还是他做老板？今天是上帝做老板，我们是做他的仆人，你为什么不听上帝话？上帝要得着荣耀。为什么这样子？我个人感觉到这是人的肉体的败坏。有时候我们讲的时候，我们服侍神呢，都把神的荣耀夺走，取代神的荣耀。这句话是真的，对不对？我拿我自己失败的经历，有时候上帝给我一篇很好的道，我讲了自己得着很大的帮助。我讲给弟兄姊妹听，弟兄姊妹说：“牧师，你今天讲的真好。”我就很高兴，这高兴说：“我不错，我有料了，可以讲到很好。”我告诉各位，上帝马上告诉我说：“你夺了上帝的荣耀。”你有没有想到你怎么准备今天讲道？我每一次准备讲道时，都好像经过惨难之苦。生一个孩子多么辛苦！在准备讲道的时候，我头脑一片空白。神啊，我要讲什么？我不知道，我想不到出来。我就跪下来谦卑祷告，主啊，求你给我话语。我没有你的话语，我没有灵粮吃饱，我怎么喂养弟兄姊妹 ？Please help me。当我这样谦卑寻求的时候，上帝的话亮光赐给我，一点点，哇！我就准备了以后，我就非常喜乐，准备迎接这个婴孩诞生。但是生出来以后，我要把荣耀占掉，那这不是偷掉上帝？我们不能取代上帝荣耀，我们能够分享上帝的荣耀。侍奉神的人是有荣耀的，但是呢，你是分享上帝的荣耀。所以美红弟兄姊妹告诉我说：“哎呀，牧师你讲得很好。”我说：“是，我感谢主。那这是主的怜悯，希望你们下次继续为我祷告，让我有更多的亮光供应给弟兄姊妹。这个是一个正道，正途，也不能说你讲得好，哪里。其实你这个是伪下的肉体。好就是好，这个好不是你的，是上帝给你的。所以我们真是要存着这个心。所以我还要讲回来，就是说，当一个人真的是照着神的吩咐的时候呢，上帝得荣耀，你也得荣耀。你怎么知道？摩西我相信摩西在神的家全然尊重，他每一样事情都照着神的吩咐。你看摩西在以色列人得多大的荣耀，几乎把他当作神本的降拜。所以摩西的尸体呢，不能够存在，一存在不得了，变成一个偶像。我们看圣经的时候呢，看得比较清楚。当神吩咐摩西说：“你伸杖，把红海分开。”然后以色列人过红海的时候呢，哇！这件事情成就了以后，以色列人的反应怎么？把荣耀赞美归在神的身上。摩西的姐姐米利暗出来带领这些妇女跳舞。赞美上帝，上帝大的荣耀，跟着下面那句话，以色列民就大大的敬畏上帝和他的仆人摩西。你有没有看到？
只有一个人敬畏上帝，当上帝荣耀显出来的时候，他能够分享上帝的荣耀。所以弟兄姊妹，没有听神的吩咐，这个也是出于一个老我、是我的一个中心，一个肉体。最后一样是最重要的，脱离不真实的悔改。我们一起来看啊，因为依着神的意思就生出没有懊悔的懊悔来，以致得救。但世俗的忧愁是叫人死。你看你们依着神的意思忧愁，从此就生出何等的阴晴自守、自恨、恐惧、闪念、热情、责罚，在这一切事上都是表明自己是罪人。我向你犯罪，唯独得罪了你，在你面前行了这恶，以致你责备我的时候显为公义，判断我的时候显为清正。我是在罪孽里生的，在我母亲怀胎的时候就有了罪。你所喜爱的是内里的诚实，你在我隐秘处必使我得智慧。神啊，求你为我造清洁的心，使我里面有重新正直的灵。不要丢弃我，使我离开你的面；不要从我收回你的圣灵。求你使我仍得救恩之乐，使我落地的灵扶持我。我就把你的道指教给有过犯的人，罪人必会生你。弟兄姊妹，我今天要讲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真理。这个真理呢，我在想了昨天清晨12点，我才把这个标题打出来，真是不容易讲。但是感谢神的恩典，我讲给大家看。假如大家对这个有意见，可以完了以后跟我讲。那这里讲到说，神的意识忧愁和世俗的忧愁两种对比。世俗的忧愁呢是叫你实，神的意思呢，忧愁呢叫你呢得着真正的是表明自己洁净。什么意思？世俗的意思呢引向死，神的意思忧愁呢引向生命之道。那么我接着给他一个定义：依着神的意思忧愁，就是真正的悔改。那么世人的忧愁呢，世俗的意思呢，不是真正的悔改。怎么说呢？因为世俗的意识忧愁呢，只注重在对积极的看法，对世界价值观的看法，还有别人对他的看法。当他做错的事的时候呢，他的焦点完全放在自己身上，我怎么办？我怎么走出路？那世界对我这个评价是怎么样？别人对我的看法怎么样？完全的围绕着自己中心。保罗说，基督他虽然自恋自爱但是没有出路，这是死路一条。但是当一个人呢，他犯了罪了以后，不对的时候，他懊悔，但是懊悔呢，觉得自己做的不对，但是呢，他转向上帝。一转向上帝的话，他就活起来。他就能够有热心、有责罚、有恐惧、有嫉恨、有殷勤。那这个是悔改。那弟兄姊妹，我们来看一个真正的悔改是谁呢？就是大卫。那大卫这里讲到说，有一时间说，我犯罪唯独得罪了你。我们知道大卫犯什么罪呢？他跟白示巴同寝，而且呢还要把白示巴的丈夫杀死。杀死了以后，1年以后，拿单告诉他说你犯罪了，他就写了这首诗歌。这首诗歌在认罪。我们看见大卫在这里讲了这几句话：神啊，求你为我造清洁的心，使我里面有重新正直的灵。我就把你的道指教给有过犯的罪人，必归顺你。大卫犯了罪了以后，头1年的时候非常的痛苦，因为他不认罪。当拿单来的时候指责他，他彻底的认罪，就写到这首诗。在这首诗里面，我给他一个定义，叫真实的悔改。那真实的悔改是什么意思呢？不是你一定要哭才是真实的悔改，不是你一定要捶胸才是悔改。真实的悔改其实很简单，你同意上帝对罪的看法，你放下自己对罪的看法。我刚才讲说，世俗的忧愁，他自己对罪的看法有一个定义，觉得自己犯罪，自己吃亏了，那么这个世界不接纳他了，别人不接纳他，这个是他对罪的看法。但是对神的看法，神对罪的看法不一样的。神对罪的看法呢，你就好好的认罪，好好的求神的怜悯，而且给你一个悔改的心。将来你还要教导那些走过你
走你同样败坏的道路。那这个呢，就是一个真实的悔改。真实的悔改实在是把这个自我完全放下来。你想想，弟兄姊妹，大卫不是一个普通人，他是一国之君。假如我做皇帝啊，在大卫那个时代，你没有什么了不起，娶了人家的太太，杀了人家的丈夫。我相信中国古代皇帝不晓得杀死多少人，不晓得娶了多少人的太太，没事，不会公开。但是你看大卫，他做了几件事情，他写了这诗，交给令长，叫诗班长唱，全国去唱，让大家都知道大卫是这么坏的人。那他不能灭，他真的不要灭。所以他说：“主啊，我唯独得罪了你。”这句话是什么意思？他看得罪神，比得罪人更严重。难道他没有得罪18把杀了他丈夫？难道没有得罪他的将军吗？有。没有得罪他的家庭吗？没有得罪的国家都有。但上帝就说：“我向你犯罪，唯独得罪你。”因为知道上帝设立所有的 relationship， 不可奸淫，不可贪恋人的妻子，不可杀人，都是上帝所设立的。所以看透大卫认同上帝对罪的看法。今天你我问题在这里，我犯了罪，我有我的看法，我不一定真认同世界的看法，问题就出在这里。这个是伪假，这个是问题。弟兄姊妹，我有时候做牧师非常的痛苦。为什么痛苦？因为我看见这个世界太败坏的地步，他们不理神的律法。我讲个很简单的例子：今天在世界上的年轻人，2年交往就可以上床，这不是罪。要上床以后怎么样？2人成为一体了，这圣经的教导，2人成为一体应该是结婚，但是他不结，又离开，又跟另外一个女人同居，但是这个是犯淫乱的，这圣经教导。但是你可以不同意，世界不同意，现在连孩子的父母都不同意，你说牧师上不上心？我是最怕跟人家争论，在争论的时候一定问一个问题：你有没有一起上过床？当他跟我讲说上过床的时候，我真是痛到我不知道怎么办。我要帮他争分吗？我的 conviction 在哪里？他说有赦免的恩典啊！我曾经为这个事情去问牧师，很伟大的牧师。他说 ：“Pastor, we cannot do anything。你假如这样子不帮他争分啊，我看教会很少人结婚。”他是。另外一个牧师告诉我说 ：“I tell you a good term， 一个什么 term 呢？一个 rebuild virginity。”把你的贞操重整，这个意思说，你现在要结婚了，千万不能够同床，等到你 wait until the night you get married and then you can have sex again。我从来没有听过，所以你说我的痛苦很大，我这并不表示我自己的很圣洁。我告诉你，我有2个孩子，当我的女儿去读大学的时候，我每天晚上11点钟要打个电话给她，你有没有回家睡觉？不止我做，有几个长老也做。现在我有个儿子呢跟女儿非常的亲女朋友，我怎么办？我只能天天为他祷告。弟兄姊妹，我们对罪的看法，就是要认同上帝的看法，我们才能够是真正的悔改，才能够蒙神的喜悦的。弟兄姊妹，刚才我所讲的几件事情，你没有真正的悔改，你没有听神的话，你讨人的喜悦，你假冒的奉献，这一夯乱，一切都是出自这个问题。那你说我们还要盼望吗？有盼望，要不然我们今天不会在这里这样。这里说，凡属耶稣基督的人，已经把肉体和灵肉体的邪情私欲同定在十字架上。我们若是靠圣灵得生，就当靠圣灵行事。我们若说以身相交，就连在黑暗里行，就是说谎而不行真理的；我们若在光明中行，我们身在光明中，就彼此相交。他儿子耶稣的血也使自己的血。我们若说自己蒙罪，便是自己
情，真理不在我们里面。我们若认基督罪，神是信实的，是公义，要赦免我们罪，是基督一切的。弟兄姊妹，刚才那个圣经，耶稣基督是在十字架上把我们邪诚私欲所犯的这些罪的代价完全付成。你不必负罪的后果。本来我们要负罪的后果，罪的工价乃是死，犯这些罪都死的，应该落地狱了。但上帝的儿子为我们钉死在十字架上，所以从这个观点来讲，我们今天不应该再去犯。上帝的儿子已经得胜了，不但如此，上帝把圣灵赐给你，在你的心中，让你靠着圣灵而行的，你就能够脱离肉体的情欲。上帝把这样宝贵的真理、宝贵的智慧已经落在你的心中。那接下来一个很基本的问题，那你说，为什么有些人会这样犯？为什么那个牧师会这样犯？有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呢没有常常在神面前祷告、认罪、审查自己。刚才那些圣经说，假如我们在光明中，他的儿子的死的血洗净我们一切的罪，然后我们假如有什么事情犯罪，上帝就赦免我们。这个是讲什么呢？就是说，圣灵会引导我们，常常审查我们的私欲。圣经有句话：人心比万物都诡诈，万到基础。我告诉你，包括传道人，很多时候我没有诡诈。我告诉你，其实你有诡诈，你可以，因为呢，你没有过一种认罪的生活，你这个老我已经心里面刚硬，你要总要恢复，要常常在神面前，主啊，求你的灵光照，让我看我在我里面有什么不行。当你这样做的话，你里面的圣灵就非常敏感，敏感到一个地步，你有点差错，你就知道了。那这样子，你就能够完成神的事。这是真正的真理可信的，要不然很多圣洁的神人，他们过这个圣洁生活，他天天的。你上次是怎么说？你要在神面前道讲到这里，但是最后我们要回应，最后就是，你看神啊，求你听，知道我的心思念，知道我的意念。看在我里面有什么恶行的引导我走永生。大卫做出这首就祷告说：“我不相信他自己感觉到自己的罪，但是他仍然降服他知道这个肉体、这个老我、这个事，真是诡诈到极点，非要靠圣灵来审查才会知道。所以我们也不要忘罪，但是呢，我们当然在神面前常常这样祷告，主啊，审查。”让你的圣灵，让你的话语落在生命的镜子，或者非常的清楚。所以弟兄姊妹，我现在这个事情谈这首歌断食，我们连续唱4次，1分钟后就结束啊。我们求先听这个祈祷啊，
我请教会2位实习长老上前来，还有藏长老上前来，我们要跪在台前，我们真是代表教会，我们审查自己，我们有没有假冒的奉献？我们有没有讨人的心？我们有没有把听人的吩咐，不听神的吩咐？我们有没有真的不真实的回答？我相信我们每个人都有这些小小报功不实，但是我们在神面前真的是要认罪悔改，让我们重新的，好吧？我们请几位长老上前来，请事情谈。我一个人请，这个人在上面。当请念完以后，我们现在就请2位实习长老祷告，最后张长老做个结束。我们祷告是，我们积极认罪，也为教会认罪，好将我们教会成为一个圣洁的教会，让神在这里。重新的，真的是圣洁，是可以是全然无惧的来到你的面前，是可以是无罪，是因为是你的宝血是遮盖了以后，我们就可以真的是能够坦然的来到你的面前，能为你所用。主啊，我们真的是求你恩待，主啊，真的是看到我们自己，看到我们所犯的罪。看到我们真的是原来是远离你，原来是完完全全的不认识你，我们所真的是得罪你的地方，主啊，求你真的是赦免，主你的恩典真的是继续的引导我们，主啊，当我们真的是重新的洁净以后，主你的圣灵继续的真的充满我们，引导我们，让我们对罪敏感，让我们真的是真的是按着你的心意来行事。主愿意我们真的是全人的是顺服你。主愿意我们这个整个教会也是全人的顺服你，是听你的话语，是做你那美好的见证。主啊，我们感谢你，主你赐予我们，主你今天你用利牧师的这样讲道，主你是。你的圣灵，你的真道，真的是在我们中间运行。祝你厚厚的浇灌我们，厚厚的你真的是引导我们。祝孩子真的是祷告，求你赦免恩与我们同在。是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宝贵的得胜的圣灵。亲爱的父神，谢谢你把你爱子独生基督耶稣真的赐给我们，真是救赎了我们每个人的罪。主啊，我们每个人来到你面前，我们真是带了一个悔改的心。主啊，还是把自己真的交到主的手中。主啊，真是让我们在这个服侍、在学习服侍的过程当中，真是不是荣耀自己而行，而是为了荣耀神。主啊，有什么得罪神的地方，求主真的亲自的检查。主啊，也是带领弟兄教会的弟兄姐妹，真是。我们在一起在奔走天路的时候，我们是相互守望、相互看顾、相互的爱心、相互支持。主啊，让我们真是凡事都是看神的心意应该是如何行，才更加的合他的心意。主啊，求主真是带领我们所有的会众，
让我们在神的话语上这种追求、这种学习的时候，主啊，我们真是凡事做的都能合他的心意。主啊，我们都是在学习如何更好的服侍，学习如何过这个圣洁的生活。主啊，求主真是把这一个追求的心，真是放在每个弟兄姐妹，也放在我们每个小组长和每个州带领人的心中。主啊，愿意我们真是对罪有这个很敏感的心，让我们在这里面这个所有的服侍都能达到这个主的馨香的宝座前。主啊，我们都是无用的器皿，要不是你的拣选，我们的服侍都是归为无有。主啊，求主是亲自的接近和带领，祷告奉主基督耶稣的名求。主啊，我们这次跪在你面前的时候，恳求圣灵亲自的在我们身上，也在座每一位亲爱的弟兄姐妹的心里面，求圣灵亲自的向我们彰显以对我们的旨意。主啊，我们是从拉尔堂而来，我们带着老我的生命，因着你的恩典、你的慈爱，吸引我们，让我们来到你的家里面，被你的儿子的血所洁净，因主耶稣的名，我们今天成为你的儿女。但是主，我们的老我常常在里面作祟。我们有的时候是不认识你，有的时候可能是我们自己的老我要违背你，以至于我们有的时候在最终，或者是故意，或是偶尔被过犯所胜。主啊，但是我们今天再一次来到你面前，我们仰望你，因为你说过，你是一个恩典的主，你断不以有罪为无罪。罪在你面前是无可遮掩。主啊，求你光照我们，让我们知道什么叫得罪你。也求主你引导我们，让我们从罪里面走出来。主啊，我们实在是愿意在你面前被你称义、被你称为合我心意的人。主，求你借着各式各样的方式，借着台上的讲道，借着我们自己的读经，借着我们与你之间的祷告，光照我们，让我们认识我们自己，也给我们勇气，给我们力量，愿意承认我们这个罪，来到面前。主啊，求你因着你永不改变的应许，凡认罪来到你面前的，你会赦免我们的罪，你会像那位父亲一样，伸开你的双手，迎接我们这些浪子回家。我们无可夸，唯独因为你爱我们，而且这爱是永不改变。主，我们感谢你，谢谢你借着今天牧师的讲道光照我们，也谢谢你借着你圣经上的话语引导我们，让我们再一次来到你面前，领受你的恩典。这样感谢祷告，奉主耶稣的名，
阿门。